哇，很多菜一下。啊，拿这个山猪肉，这不是哪里都有的。今天有好多给你啊，一点。今天有多少钱？啊，来到这个银丹百多利的巴萨，这个时间已经收完档口了。今天特地带你们来吃一个华人的椰浆饭。 这里的椰浆饭有好多配菜选择，傍晚时间都很多人。我要这边吃。啊，椰浆饭饭。椰浆饭了。哇，很多菜一下，有猪肉、鸡肉、臭豆、咖喱鸡。啊，你那个药材盖啊？啊啊。啊，拿这个山猪肉，这不是哪里都有的。哇。咖喱山就，靓。来，拿这个大葱。 旁边，臭豆，很多人超爱的臭豆，啊，这个是比较华人式的椰浆饭，所以有某一家有，盖一朵，我蛮大个盖一朵，淋上咖喱汁，正，三八，你马上去放了，正啊这个，啊你帮我盖收，可以啊，我拿那么多，你有好多给你啊一点，啊跟我差不多年纪，来。 各位观众，看一下，猜一下这里多少钱？那老板娘不是20？哦，是哦，才批呗。<笑>不过这个20块是很值得一下。基本上我去外面拿了，单单臭豆跟鸡其实已经是10块超过了。现在还有山猪肉，还有某一炸油，啊，我觉得价钱是 OK 啦，一定有人觉得贵了。叫你们给comment一下哪里有便宜的，谢了吗？给我知道。啊，咖喱山猪肉就不是哪里都有了，咖喱猪肉可能很多地方有。 很猪肉就是香，很喜欢吃，很特别，从小很喜欢吃。来，再来一口吃了会令你更香的你的嘴巴，你的臭豆。嗯，啊，它这臭豆呢，最香的地方是它虾米那边，它虾米有那个以前的味道。哇，可以都够厚啊，你看。哇，咖喱也是很香的呀，配上它这个椰浆饭。嗯，椰浆饭超香，椰浆味。 重点是一粒一粒的，加秒是华人的椰浆饭，它比较特别的是抹炸肉，因为当炸饭用的，炸肉也是很香。吃马来西亚灵魂三八，三八也不错。基本上是很满意，那价钱是因为我拿多才变成20块吧，然后最重要是每一样味道都很够，来这里打包回家吃也是很香。来，看后面几多人。哇！那这里给你们好多给你嘛，老谢讲。 有冇休息啊？大机啊，1230，我睇下，我哋好食啊。